江江，啊，做啥饭？面条啊，哎呦，真好，急了！你要弄啥呢？冰箱，把冰箱开开，看冰箱里还有啥吃的。哎呀，这都搁家第6天了吧？冰箱里还有点啥呢？冰箱，啊，睡觉？还有一波睡觉的，嗯，吃不吃？吃。你干嘛都吃了？今个先伢个吃点面条。哎呀，这都搁家待第6天了。嗯，就是说的，这吃完了咋弄的？哎，看，空空。冰箱也空了。哎呀，太难了，太难了！一会儿趁着了冰箱那么东西了，把冰箱洗洗算了。那都是这两天搁家没有时间，没得一个把家里打扫打扫，也看见多干净。等会儿你把这冰箱也都整理整理。现在上头了，啊，上头还有点啥？上头剩点辣椒酱，一把面条。中午做啥都还能见个2天啊？那不是想吃肉了啥了，是可以包。包有时候我包合去10来碟，有10来碟多，然后才去领的。有时候剩多了没有领，有时候包的菜我都不想吃。啥时候有好吃了再包。中吧，你还怪挑的呢。不是我挑呀，我这啥都吃。你说我这可挑食的，我做饭的，是不是？恁想吃啥，我给你做就妥了。一会儿把冰箱洗洗吧。洗洗吧，喝妹子吃饭了。我没吃饭，我看电视。你说那啥又吃饭了，又冒圆了啊？你能蒙着头能深呢？你想听听吗？我起来也没有啥事，就把身体检查都躺着都没有事。一会儿我给你找会洗洗吧，把它都拿出来。那是，那啥，搁家睡觉都是给国家做贡献，是不是？那就是啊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一会儿都拿出来，我给你找帮忙洗洗。就把它都抽出来吧。那面条了精，你不能把那装好的米线我能吃吧？哎呦，这里有啥真是难的？那都是现在住的都有半年了吧，都没有请过的。过2年老人都没洗的。上一次说米线嘞。你把米线我弄到啥弄有了？面条，这米线我还能吃嘞。我也不好吃面条，就是看见了我去洗给我弄弄啊。你吃了就吃，我是请米香呀。自己吃吧，自己吃。哎，我不是亲老公，和妹是亲和妹，老公不是亲老公，走两步，走两步。我自己觉得。